各位同亲，大家搞炸，好、哦、炸安好、哦。今日足欢喜啦，要甲大家来探讨会计制度甲内部控制。咱来开场白一下。大家伫差不多十一月、十二月这个时间啊，立法委员严清标讲袂使做立法委员啊，这个代志毋知知影无？是虾米原因？安那贪污？伊这就是讲，做阿弟台中县做议长的时，用公款到一个家去消费，用公款到一个家去消费。伊的凭证啊，是酒家开出来的发票，安尼大家这一点大家去思考，甲会计有关啊无啊？嘿，过来，最近啊，讲。大学教授里面，研究会那是安怎？讲贪污有啊无啊？昨天的报纸也报很大，就这几天呐、啊，也很多。在评论这件事，我要跟大家讲，这就是安怎？中国甲咱伫遮的教育，面顶的人，甲你都无遵守，叫下骹面啊遵守。做老师的人，甲你若无遵守，教出来学生囡仔，要哪遵守？我经过，甲大家同款，小学、中学、大学、研究所。拢安尼经过，发现着讲，徛伫面顶的人讲的话，甲落台以后所做的，拢无共款。六十几年来，拢受到即款的。错误的教育甲文化，因为安尼，咱民政府呐执政，就是台湾政府的动心，徛伫面顶的人所做的一定爱。甲讲的完全一致，完全一致，讲的跟做的一定要完全一致。所以，咱要来讲会计制度甲内部控制。
会计制度甲内部控制，对咱行政单位甲咱的执行政策的推广相当的关联，所以今天要来跟大家探讨这个问题。我准备PowerPoint， 大家到底来探讨。好啊，咱即马咱来一点钟的时间啊，差不多咱要介绍的有这部分，咱一直要来甲大家说明。咱即马第一就要讲，无遵守未遵循会计制度的案例，我未讲到了，我的时间的上的问题，我会提较重要的案例来讲。咱即马要讲这个，伫旅游回来的朋友，你已经知影这个事件，我足清楚。633，伫台湾的，知影这个案件，请举手一下，好不好？好，感谢。唔知影的，咱来在台湾不知道这个案件的，因为这个发生在美国。咱足清楚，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的处长叫做刘珊珊，一般讲刘珊珊啦，因安尼较好记啦。马英九讲633嘛，达不到，薪水减半。阿扁啊，薪水都发到减半啊！讲阿扁啊，贪污家己爱关。讲出来话无照执行，我开坦白甲大家讲，徛伫面顶的人，若讲出来话无执行，安尼要做啥物？咱的总统，当然。我无去投票，伊毋是我爱去投票的。大家身份证摕起来，拢是啥？中华民国的国民啊！你毋是公民，投啥物票？你读册甲我讲，公民才有投票权啊！那你是不是公民？我把你看当人看，那我们当然不是公民啊。大家去思考这个问题啊。这个是蛮大的官呢。依照我所知道，因为我在国外也十几年，我们到总领事馆，这个就是总领事馆，外派的时候都要到总统府跟总统照相才出去呢。因为我去看总领事馆，我去到总领事馆办事总领事馆看到我们去了请来请来，请进来坐，到他的办公室一坐一看几乎都是总领事馆都跟总统照相才出来的，外派的时候，这样大不大？相当的大。
啊，您看，不遵守啊会计制度，会计制度的程序都不遵守，一个那么大的啊处里面，一定有会计，也有出纳，他不按照会计制度的申请，说管里面啊处里面我是最大，多听我的，我要拿钱啊拿钱啊，我自己来付给我的佣人，这个佣人也是国家派给他啊，他自己卡油了，那这个是不是贪污？所以很清楚嘛，啊，这个都不是我在讲的哈，这个都是有依据的报道的。所以，我们外交部说，我们要用什么？啊，认罪协商。什么叫做认罪协商？赔钱，赶快回来。美国说不行。先扣留，关几个月再讲。你们台湾是我军事占领管辖下的，还有什么外交豁免权？我们这边说要用外交豁免权，啊，你看看这个什么东西啊？这个什么东西？这样会计重要不重要？相当重要，大家要知道哈，因为我们很希望我们同心，大家要排除以前的观念，我们一定要建立会计制度跟内部控制，贪污绝对是枪毙。你愿意来替人民服务，十二万分的欢迎你来，替未来的子孙奉献，我们都欢迎。但是你想要来这边像流亡政府这样，你就要自己要认清，贪污绝对是枪毙，没有其他的啊法条说判几年关出来，大家也愿意贪污啊？为什么？啊，关几年就好几亿，大家到牢里面，你如果啊，如果拼命去啊工作做十几年，也没有好几亿啊。所以，台湾政府执政以后，秘书长的交代，贪污绝对是枪毙，犯罪鞭刑啊，没有说盖一个监狱你来那边休养。好了，讲的比较沉重一点哈，但是我想我们的同心都会拿出我们有心要把台湾做好，台湾成为世界最理想的啊一个国度。我们总理讲，昨天他讲，一定要去
中啊入啊欧既雅入欧，就是他把中国啊的观念思想慢慢的，我们要把它脑袋里面要去 把它排除，要接受欧美这些观念啊，这样的话啦，我们台湾真的是未来所有世界到这边来一看，哦，真的是火摩萨。啊，好了，我们在这些了，我想我都不太啊，要啊多大的解释，在 PowerPoint 里面有，我只重点告诉啊大家。好了，这个案例啦，这个就是内部控制的不好。一个秘书可以啊领到啊要的钱。这个就是内部控制不好啊，那么还有啊程序，会计制度的程序、收付程序没有做到啊。大家了解啊，林百里啊是一个企业界的。啊，老板啊也蛮著名的，应当大家那这些可以看出来，向公司诈领8300多万，都是算千的，啊，这个也是。啊，大家他说如果是这个文书啊判五年啊，那么有期徒刑啊，那这样的话关几年，五年有没有办法，一般的人五年有没有办法赚到8000多，那这样法律公平不公平？所以等于也是啊，那么诈欺啊，那么如果是国家的钱，就是贪污就枪毙。那么这个也是啊，台塑也是蛮有名的啊，也是蛮有名的啊，工厂在台湾。我们这里面呢、啊、就是夫妇啦，在同一个啊公司，那么这个内部控制里面还没有办法查到，这个是因为他洗钱，那么被啊，那么那个我们洗钱防治中心啊所查到的，所以现在啦，我昨天啊去邮局也要一些汇款。他说、哦、他们现在更麻烦了，
还要填两三张表，汇钱呢、啊，要填表，还要证件。那我提出的证件，大家都知道，我们都是用我们台湾政府身份证啊，我都是用这个证件啊。我到台湾银行去，到邮局去，要办什么事，我都用这一张。而我买高铁票，我也用这一张，所以这一张是怎么样？100%符合国际法、战争法合法的，因为流亡政府他把我们的国籍怎么样？没有我允许，他就把我改为中华民国国籍。我不是啊，当时我去欧洲，欧洲的朋友说：“哎，你是日本人啊！”我吓了一跳，莫名其妙，我是日本人。当时候的，哎，后来说：“对呀、啊，我爸爸。”我说。我多少？我妈妈说卡讲啊，她叫我说胡米啊，胡米啊，奇怪，这个就是我要告诉各位哈，因为我出生的年代是日记时啊，日本时代啊，日本天皇，我们是天皇的臣民。那什么光复节了啊、就是1946年1月17号说把我们的改为中华民国国籍，也没有给我签字，两个国家抗议，美国跟英国，所以我们拿这一张100%正确。好了，啊，大家看看，教育部啊，一个部长，啊，教育部的部门有啊，他这个啊。我们诈领了多少？2600万，都算千的啦。这个所以很方便啊，这个都是内部控制做得不好啊。他在这边只追回了37000，那么他教育部说。已建立相关制度了，哦，会计制度都没有遵循，所以他现在才已啊建立相关制度，可能还没有发生的还很多啊。所以老百姓我们交钱，交了钱都被这些贪官贪走了。什么油电双涨啦，什么都是等于是跟人民抢钱一样。好了，我想这个我们也不再提了、哦、这个就是账上应用上的问题啊。好了，我们这个主计长啊，主计长，大家想的主计长是什么？行政院
最大的会计组织长，他怎么样？注入新的行销，开违法的后门，这个也是现在啊，刚刚开场白我讲大学里面的研究会啊，啊，大学里面的研究会啊，那么在啊舞弊、暴账的舞弊等，还有啊，等于是贪污，那现在也要想办法把它怎样合理化，说要修法，类似这些的，我认为我们来，他不把关，还后面，所以国家弄得乱糟糟，经济也弄得乱糟糟，啊，老百姓真的是啊，自杀的真的是很多，现在不能报。哦，以前阿扁执政的时候说，哦，自杀多少人都在提出来讨论，现在说这个不能讨论，也不能报。我想这个都不谈了，现在进入本题了。什么叫做会计制度啊？我们会计制度，什么叫做会计制度？现在进入本题啊，这个要给大家有一个观念啊，会计制度是什么？要一般公认的会计原则，我们等一下会介绍什么是公认的会计原则。那么跟只要是要有这个公认的原则，跟相关法律啊要求制度下来制定的政府机关啊或是企业，那么内部循环啊，内部会计做啊循环的作业跟会计政策，那么以方法的选择以及不确定情况下之估计的处理，这些我们就把它说是会计制度。会计制度是依照会计法，因为我们都要相关法律嘛，那我们来看会计法里面啊所说的会计制度，有这起码要有这啊六项。那么当然这个只是讲一个概念啊，如果说啊要告诉大家要去做账的话了，那可能商学院啊，要上会计学、中级会计啊、中等会计、高等会计，还有成本会计、管理会计，那审计学都包括在这里面。那一读的话啦，差不多要起码也差不多要有18个学分以上。那这个，所以大家只要了解这样就可以了啊。现在跟我们更有关，以后每一位啊，同心都会是我们台湾啊政府的官员。
那我们要了解政府的会计制度。那么政府的会计制度呢，是在补助政府预算管理的工具，它是一个管理的一个工具。那么各级政府推行政务跟控制资源依照法令规章的规定，设计一套会计的记录跟报告的方法的处理准则，那么这个叫做政府的会计制度。那么通常预算制度要达到控制那么机关我们达到了控制政府机关各项的税入跟税出的目的，只要一个政府机关最重要是不要举债，如果做到平衡，税入跟税出做到收支平衡是最理想的。但是我们在我的观念上，不要照现在的编的预算要全部跟他花完，这样也不对。最好是怎么样，有剩余最好国家在经营税入大于税出，那国家还有剩余的钱可以再从事其他结余下来重大的建设不要像流亡政府每一个县市都在竞赛放烟火，大家清楚吗？每一个县市都在竞赛放什么烟火了，一放一点一点放一放就把钱烧完了。所以如果我们在执政的时候了，我们必须要考量说每一个州都必须要建立自己的特色。你这个州哪一个习俗最重要，你去做，其他的州都来响应。不是说几个州跨年都在放烟火，这样是不对的啦。每一个县市都在举债，都在借钱啦，说收入没那么多预算那么多，那个要开，那个要开来过来借钱才再留子孙生一个小孩子。我们高沙族，我们中央定一个政策要给补助100万，现在生一个小孩子，如果流亡政府还在的时候了，一个小孩子他就要背负差不多90万负债，现在生下来一刚出生的就要背负90万负债。所以国家的情况越来越糟，所以我们拜托各位做两件事。年轻的朋友，我们秘书长早上讲过，有贷款的
那个是就学贷款的，其他贷款你要还哦。就学贷款的，应当国家要陪着你上大学，像西德上学上大学都不要钱，我们缴会，我们还要自己付学费，所以我们认为这个是国家的责任。所以年轻的朋友要告诉年轻的，赶快来申请这一张，你有这一张以前的贷款，就学贷款不要还，其他贷款要还哦。年轻的同学，告诉你的学弟也好，学妹也好，赶快来申请，请他们来受信。毕业以后，工作多的是。再来，就是介绍有专业的、有热忱的年轻朋友都来上课啊，这个是啊，要拜托大家的。那好了，我们再啊，现在来介绍一般公认的会计原则。企业个体这个原则啦，所谓啊，企业跟这个我们简单的说，公司啦，公司的账跟私人的账一定要分开。公家的账啊，跟你私人的账一定要分开。那个有的教授的研究会，因为他不是协商的啊，他可能是学一些科学的，或是他认为说啊，政府的研究会一拨啊250万给你了，你自己进口袋了，你就拿去花花花花，到后来说要结账了怎么办？事先没有这个观念，后来就去要发票了。要发票，现在一查一对，不对啊，跟你研究的项目所支付的跟原清标一样。原清标因为他是酒家开的怎么样发票嘛啊，有的研究经费钱可以给你用，但是你把它用到了都没有做记录，没有这个观念，没有当时候就要这个收据或保留，到年度要截止的时候了，才随便去要发票来报。这个就是要告诉大家要有这个会计制度、会计的观念。公跟私要分开，你跟朋友去吃饭，这个要你自己的心想拿出来请，不能用公司来请。如果你是请公司的啊员工，或是请公司的客户，这个钱可以由公司来付，所以公司要分开了，这个要。那么我们一个国家的经营都是永续经营的，一个企业的经营
也是勇气经营的、啊、这个我想大家都清楚，货币单位以后我们所使用是正台币，正台币昨天大家也有听过了吗？哦，啊，不是新的，我们这个地方改革就是正台币。哦，那么再来第四项啊，币值不变的假设，记在账上的钱就是确定了。不能说啊，依照经济学的观念，一月一号到十二月三十一号，一百块的价值不一样啊！啊，不讲啊那个购买的价值了，我们只是账簿上所记的一百块都是一百块啊，这个就是记啊不变的。一月一号到十二月一号。我们现在美国所采用的制度，那如果我们到时候是接受日本的会计制度的话，那么是四月一号。大家去想，为什么1945年四月一号天皇颁布诏书在台湾实施大日本帝国的宪法，为什么？流亡政府说四月一号是什么日啊？啊？愚人节啊？他说这个日本政府骗你们的啦，要洗脑啦，大家去想啦，四月一号是日本天皇下诏书，台湾是属于日本永久不可分割的领土，用什么战争都没有办法取得台湾啊，这样大家清楚吗？所以中共这三年来他也蛮清楚的，习近平跑到日本天皇那边说他要买台湾啊，用买的可以不可以？可以嘛？如果用战争的，不可能，你一定啊没有办法取得台湾。依照国际法、战争法啊都没有办法，所以中华民国流亡政府说这个是什么节日啊？愚人节啦，说四月一号，所以四月一号所讲的、所签的也都不算啦。这样大家清楚吗？真的，他们头脑思考很骗很大啊、哦，真的是骗很大。好了，重要性跟稳健性啊，那当然这个就是要看啊，一个认定怎么样啊，认定怎么样。假设我们台湾未来的发展是重点摆在有机农业的推广，那我们把它列为重要性，那么这个就是依照公司啊，如果依照以营业来讲，一个
再举一个简单的例子说，如果一家公司 A 公司它营业额几亿，他买的一些维修的器材一两万，有的就把它列为什么费用，费用只有一两万嘛，那营业额几亿啊，那所以一两万就当作费用把它处理掉。有的这个 B 公司它的营业额可能十几万，那他花了一两万的维修设备，他不能把它用作费用把它处理掉，他就要把它列在什么资产呢、按年来摊呢、这个就是重要性呢、它占它的重要的程度，因为要看它本身企业的营业为主啊，这个就是说，那这个大家可以要了解，所以有时候啦，那个常常实务上是不相啊，实务上跟理论上，有时候大家去想这个问题，一个公司的账交给 A 会计师去做，再也同样的账再搬给 B 会计师去做，后来算出来的盈余啊， A 会计师说赚十万块，B 会计师说赚八万块，大家会不会怀疑？那个我在大学研究所上课的时候，有的同学就会举手啊，说为什么我们考管理会计的题目考下来答案都一样啊，怎么会一个账相同的账给 A 会计师跟 B 会计师做就不一样？差一个主语啊，我要告诉各位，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啦，会计师他有专门职业，他有他的判断，他认为你这家公司怎么记账最适当最稳健，所以每个人都不一样。这样不知道大家清楚吗？这个蛮重要的哈，这个成本效益原则，如果每一位都是重要的公务人员，你必须在执行的时候必须要注意到成本跟效益，那么成本效益啦，尤其是我们前公民权利法案二十九条的规定啊，我们在编排这个预算的时候，依照本益比的大小先后次序的来排列，一本比小于一者不得执行，
这样，这一点大家不知道知道不知道？现在翻翻看，大家手上都有啊，台湾啊，我们人民啊，权利啊法案啊，公民权利法案都可以翻翻看，29条。也给大家先一个观念，因为未来你都会碰到，你在执行的时候，你必须要根据这个权利法案来做。这个是在防备文字管太多，文字管。这样大家清楚吗？啊，行业别我们不讲了，现金收付了。最啊，简单的讲，现在诊所、小的诊所、小的医院啊，都用现金收付，你来挂号啊啊，多少钱？啊，就以现金。那么他买药品，人家送到了，他给现金。有时候他不记账的，啊，有时候只记现金收多少，支多少而已。那这个叫做现金收付基础。啊，我们再来。权责基础，权责基础啦，现在啦，我们政府会计也都采用权责基础了，这样才能够了解说，的确每一年今年的收入由今年来享有，虽然是今年的收入，但这个是明年的，那你不能把它列为今年的收入，要列在明年，由明年去享有。费用也一样，这个就很清楚，可以算得啊很切实。啊，会计政策，简单的讲，这件事一定要办，对人民有利，没有钱怎么办？可以举债。向银行借款啊，先借出来来办，或用基金的方法成立一个基金啊，那么来支付来做。那么我们台湾西螺大桥向沙地阿拉伯贷款来盖的啊，这个就是因为要盖桥没有钱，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就是会计政策啊。现在来讲内部控制，内部控制的是一个管理的过程，由管理阶层设计，并由决策啊阶层啊来核准，要符合下列目标之达成：可靠之财务报道，有效及有效果的啊营运，相关法律的遵循。所以做什么事呢，都有根据的。很多流亡政府他不遵守法令，后来都用什么行政命令啊来代替法令，这个就是违背啊国会的监督，国会的监督，而这个就是很多都有这种事情。那时间上的因素了，这些原则上了，我们啊不
不再说明了啊，我们再来要来看呢、啊。啊，我们要来看内部控制啦，最主要啦，最主要，那么是要啊，我们呢、啊、这个机构必须啊重视内部控制的管理人员的选用啊，不要坚守自盗。哦，这个要都要注意到，还要啊发挥啊内部审计啊，那么机构的作用就是互相牵制啊，互相牵制，还要发挥那么内部啊它的啊监督的作用。这些啦，啊，是内部控制，啊，要注意到的。那么现在再来看会计制度跟内部控制的重要性是怎么样？主要啦，会计制度是一个啊理想的标准，内部控制是一个监督的过程。那么最重要是在防避什么？舞弊啦，舞弊，财务舞弊加侵占资产，啊，挪用资产，侵占资产，主要是这样的。那么最后啦，我们啊做一个结语啦。啊，会计制度的完善以后将影响啊财务资讯报道攸关品质的好坏跟可靠以后，直接影响机关决策者的判断啊，误导对整体政策的规划跟发展有很大的影响。我们在讲啊几句话，最重要要给大家了解，不可以啊依照你的意志想要怎么花用就怎么用，一定是要按照会计的支付程序啊，出纳的管出纳的，会计的管会计的，不能出纳跟会计合在一起，程序都要怎么样划分得很清楚，相互牵制啊，不至于有舞弊的现象。那么最重要了，给大家一个观念呢、啊，那么当然如果大家要这个 PowerPoint 的话啦，可以到我们啊工作同仁那边去啊我们download。那我今天跟大家探讨的就到这个地方结束，感谢大家啊，谢谢，多谢。加克力。加力。休困十分钟。